白水台位于香格里拉东南的三坝乡白地村，相传2位天神为了让当地的人学会造田耕地，特地变换出这样一片梯田，所以白水台又有仙人移田的美称。这里海拔2380米，占地3万平方公里，是中国最大的泉水台地之一。站在高处看，就是从上而下池池相连，自上而下一台台，每一个银白色的梯田好似一弯新月，白色的仙人田一层层堆云积雪，宛如羊脂玉，晶莹剔透，好似一个银色的世界。那白色的沉积物就在这儿形成了一个平展的一个缓坡，在阳光的照耀下，就好像是摄影作品里凝固的瀑布，又像一块玉雕的巨幅屏障，十分的壮观，是一个千姿百态的梦幻世界。白水台除了美丽自然景色，也有1年1度人文景观，就是每年农历2月初8，当地纳西族人会放下手中一切事物，人们穿上节日的盛装，载歌载舞，在白水台举行重大祭祀活动。喜欢拍照女生适合带上红色或者深颜色裙子，取景唯美漂亮。